经常打呼噜，有个方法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固定下巴，开你的上口盖，找到打哈欠的感觉。你看，口腔是椭圆形的，好像含着个鸡蛋一样。你每天做30次，这个时候你感觉通道会比较通，然后声音和气息出来就很容易，那么呼噜声就会越来。小红书